春节消费报告出炉，你的钱都被谁赚走了？根据税务总局的发票数据显示，今年春节期间，全国消费相关行业日均销售收入比去年春节假期涨了 10.8%。简单来说，就是今年大家花的钱比去年更多，但凡与消费沾边的行业收入都涨了。不过，大家有没有想过这样一个问题？春节你我花了这么多的钱，到底都被谁赚走了？谁才是春节真正的大赢家？今天我们就来谈谈春节消费。今年春节的年货消费大概突破了1.5万亿，相当于平均每个人花了1000多块。1000块钱是不是也不多？但这个数据指的是单纯的年货消费，比如发红包、买车票之类的支出是不包含在内的。而提起年货，尽管品类多种多样，但根据春节消费报告，有2样是家家必备的。第一种是各种各样的零食，今年春节再一次热销。不管是自己吃还是走亲戚送礼，零食已经悄然成了刚需，占到了年货总消费的 32%。可能是因为年轻人逐渐掌握了财权，现在各类零食大礼包的销量增速非常快。第二种是烟花爆竹，在年货销售里排行第2位，占比 18%。烟花爆竹作为年味最集中的体现，一到春节前就会进入热销模式。而在这2样最热销的年货背后，其实还隐藏着一个大赢家。要说中国零食哪家强，很多人可能不知道，你买到的年货零食有很大的概率产自湖南。每年年关将近之时，湖南都会成为年货零食的集散地，什么腊肉、鸭货、休闲小零食，很多都是产自湖南。公开数据显示，2023年湖南休闲食品产值能占到全国的1/3，其中休闲熟食能占到全国的3/5。湖南零食强到了什么地步？首先是零食企业数量在全国排名第1，全国每10斤的鸭脖有6斤产自湖南，每10包辣条有7包产自湖南。像我们熟知的那些零食品牌，比如做蜜饯的盐津铺子，做辣条的麻辣王子，做鸭脖的绝味食品，做小鱼干的劲仔，全都是湖南企业。就连辣条龙头企业上市公司卫龙，尽管公司开在河南，但它的创始人也是湖南人，跑来跑去还是跑不出湖南的零食圈。最近2年零食连锁店大火，而这些连锁品牌的全国10强中有5家都是湖南人创办的企业，名副其实占了半壁江山。可见湖南人不光建厂造零食，还开店卖零食，真正做到了一条龙服务。另外，关于烟花爆竹，大家可能都知道，全球最大的产地同样在湖南，全世界每10颗烟花中有7颗都是湖南浏阳生产的，比零食的统治力更强。所以是不是发现了，无论是零食还是烟花，这些最受欢迎的年货背后全都是湖南老板，湖南省才是年货行情中的大赢家。那么湖南的年货为何如此受欢迎呢？湖南的烟花产业发达不难理解，因为早从唐朝开始，浏阳就已经在研究烟花了，等到明清时期就形成了产业化，一直发展到了今天，浏阳烟花享誉全球，几乎家家户户都是烟花产业的从业者。而湖南的零食产业如此成功，其实也跟传承有关系。湖南人喜欢吃，也喜欢研究吃，再加上房价相对比较低，生活压力比较小，人们自然有更多的精力和财力放在零食上。而要研究吃，原材料必不可少，恰好湖南又有雄厚的农业基础，自古以来就有发达的小吃文化，为湖南零食产业的发展奠定了基础。最后在传统小吃的基础上，湖南人又不缺乏创新意识，比如绝味鸭脖、盐津蜜饯等等，其实都是用现代商业的手段去改造传统小吃，并且获得了成功。而有了一个爆品的成功，就会吸引当地其他的创业者去模仿，最终让湖南成了全国的零食基地，统一了全国的年货市场。